千万别去送死。哎，我说这事也不能完全怪小哥，他记忆都还没恢复呢。哎呦，有你在这儿呢，我怎么敢怪小哥呀？沈美恒，别乱动。你看，来活了。怎么连衣服都脱了？把你的衣服脱下来，让我们再看一下。小哥，来来来来来，你上这儿来，这水大。哎，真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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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太好太好。不能记仇啊，小哥，要记我们两个人的仇啊。他就是你。